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做伙来看到这字读做捌。这个捌就是讲关较正安的意思，像咱讲门都爱关好捌，才袂放一个头恁弄叫。另外物件内底若是较无空芳，咱嘛会当讲是捌，像讲衫包甲捌，也有草啊花甲真捌。另外这里的文音读做密，像讲随同演义内底一个角色就叫做李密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，拢是和捌有关系。形容讲有偌尔捌，头一个词目睭睭原来是安尼写，这个意思就是讲真捌。那第二个词捌丝，同款是咧讲有偌尔济偌尔捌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比如讲，这个菜市啊，本地生意就真好，规人捌丝。今仔日办活动，规拢专人，规看起来睭睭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捌，另外一个音读做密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